好，各位同學，大家好，我是理查老師，歡迎大家來到 YouTube 跟我一起學習中文。今天是2026年的8月13號，今天是星期四。好，那我們今天來學習新 HSK 第4集的詞彙。好，來聽老師的直播課，記得幫我點讚。成為老師的會員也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願意支持老師，每個月請老師喝一杯咖啡，每個月只要$2就可以支持老師的工作。你也可以得到老師自己寫的小說。喜歡閱讀的同學，歡迎你們加入老師的會員，支持老師的工作哦。好，那麼今天發生了什麼事情呢？好像在歐洲可以看到月食還是日食？我忘記了，應該是日食吧 ，Solar Eclipse。你們在歐洲的同學，今天有沒有看到日食？你們今天有看到日食嗎？我聽說在西班牙、在法國、英國都可以看到日食。我在新聞的畫面上有看到了，哇，好多人都去歐洲看日食哦，真的是很罕見的一個天文奇觀，日食跟月食都可以算是天文奇觀。好，那理查老師親眼看過月食，我還沒有親眼看過日食，還沒有親眼看過哦。Mandarin 說明年也有日食啊，那我們很幸運呢如果今年錯過的同學，明年還可以再看一次。對，泰國看不到，在歐洲才看得到，西班牙、法國、英國都看得到哦。好，那今天還有發生什麼事情呢？今天老師去洗牙哦。一般來說，我們每半年應該要去洗一次牙，定期洗牙是很重要的事情。所以今天老師到牙科診所去看牙醫師，牙醫師幫我洗牙哦。对，非洲沒有辦法看到日食哦。好 ，OK， 那麼我們來上課吧。今天我們來學習畫這個字哦，畫，對，牙科診所畫這個字哦。好，畫，我們滑已經學過了，今天我們要學的是畫這個字哦。好，那很明顯的這個字是一個多音字。好，我們看一下畫的意思呢是分開或區分範圍。好，比如說這裡有一個區域，我把這裡劃分為理查老師的，把這裡劃分為 Mandarin 的。好，這裡有一個區域，你可以把它劃分開來，這塊給誰，這塊給誰，這個就是劃分的意思，畫的意思哦。好，那麼主要是把一個範圍an area 範圍 a range 一個範圍區分開來哦。那比如說在非洲有很多野生動物保護區，那這些保護區就是政府劃分出來保護野生動物的區域。那這個地方被劃分出來之後，一般人就不能隨便進去所以你可以把一個區域劃分出一個範圍，那這個範圍可能有特殊的用途，這個範圍可能會有特別或特殊的用途Hello， 喬媽，對，所以這個就是劃的意思劃分，一般我們會說劃分或劃定好，我們看一下例句。政府把這裡劃定為保護區。好，你也可以用劃分，這裡也可以用劃分。那什麼叫劃定呢？一般有權利去劃定一個區域的人，通常是政府單位或者是有權利的人，他才有那個力量、那個權利去劃定出一個區域出來。所以當你看到劃定這個詞，一般我們的主語會是政府單位
或者是有權力的機關啊，我們會用劃定啊，你也可以用劃分啊。好，政府把這裡就是這個地方劃定為保護區，保護什麼呢？這裡沒有寫清楚，可能保護野生動物，可能保護天然的景觀，有一些地方的風景很漂亮，那政府怕人類會去破壞，怕有一些人為的破壞，所以會把這個地方劃分為自然保護區。那一般人就不能隨便進去砍木頭，不能隨便進去丟垃圾所以自然保護區可能是因為這個地方的景觀風景很漂亮，政府想要保護這塊地方理查老師把他家劃定為教室，我可以把我的客廳劃定為教室。這個太正式了其實你用劃定這個詞通常會用在比較書面語的表達或者是一些新聞或者是報紙上比較容易看得到。那我一般口語就會講說，理查老師把他家的客廳當作教室，我可能就會用比較口語的方式來表達這個意思。理查老師把他家的客廳當作教室好 OK， 我們看一下下面。好，劃定的意思就是对，是比較正式的表達，就像老師剛剛说過的是比較書面語，通常在新聞報紙上比較容易看到，所以當你看到這個詞一般是比較正式的表達。好，通常用來確定邊界或範圍。好，邊界就是 boundary， 範圍就是 a range of a place 通常用於政府、法律、規劃或公文上面的詞彙。所以大家有沒有發現，老師剛剛說了劃定、劃分，這些都是一種比較書面語的表達，比較正式，一般用於政府、法律、規劃或公文上面的詞彙那它的意思就是用來確定邊界或範圍好 OK， 那麼所以我剛剛說有權力的那個人或那個組織可以劃定或劃分，包括政府還有學校，對不對？學校可能擁有一塊地，它也可以劃分，把這塊地劃分為有特殊用途的地好，我們來看一下句子。學校停車區將此處劃定為好，各位同學，這裡是學校的一塊地，那學校呢，把這塊地的用途把這塊地劃分出來，這個用途是用來停車的，所以這塊地變成了停車的區域好，學校將此處，此處是什麼意思？就是這個地方，此就是這個，處是地方，學校將少了個將學校將此處劃定為停車區，很好，大家都答對了學校將此處劃定為停車區，停車的區域。好，那當然這個停車的區域我們就會叫它停車場，對不對？停車場好，那所以我們停車的時候一定要停在停車場，那停車場裡面有很多停車格。好，所以這個就是 parking lot 跟 parking space 的不同。如果我們說 parking lot， 中文講停車場；如果你說 parking space， 中文叫停車格。好，所以表達是不一樣的請你把它記清楚好，對，停車格 parking space， 停車場裡有很多停車格，對不对对，停車場。好，你们會開車的同學就知道比如說你要去這個商場
哦。那你要把車子停在商场的停車場裡面。那停車場裡面當然有很多停車格哦。老師的直播課是不是好像停下來了？月影，你是說很卡嗎？是不是很卡的意思？會嗎？你們會覺得很卡嗎？我這裡還蠻正常的耶。哦，好，如果老師的聲音不清楚，或者是老師的畫面很卡，記得要告訴我哦。好，喬馬說沒有。OK， 好。好，那麼我們還有劃分，劃分跟劃定不太一樣。劃分跟劃定不太一樣，劃定是一個比較正式的書面語的表達的詞彙哦。那劃分的話，通常呢，你強調的是把一個區域劃分成不同的部分。比如說，我把這個區域劃分成4個部分，劃分成4個部分。大家有沒有發現，老師用了一個補語叫成？我把這個區域劃分成4個區域。好，這個時候用劃分成多少個區域？我們通常加個成，就像是 divided into， 那個成有點像 into 的感覺啊。所以我把這個區域劃分成4個小區域啊。好。很卡就是 lag， 就是我的畫面很卡，我的畫面很卡 lag。伊利亞說：“老師，你今天又帥又可愛。”謝謝伊利亞的讚美，哇，真好，每次都讚美老師哦。好，我們來做這一題，行政區這個城市5個被劃分為，好，你們有沒有發現，我們可以用劃分成，也可以用劃分為，好，就是 divided into 的 into， 劃分為或劃分成都可以哦。好的，那現在這個是一座城市，那政府把這座城市劃分成5個區域，1個區域、2個區域、3個區域、4個區域、5個區域，劃分成5個區域。劃分為5個區域，那這個區域就叫做行政區啊，這個區域就叫做行政區。好 ，OK， 好，這個城市被劃分為5個行政區，答對了。這個城市被劃分成5個行政區。好，區域的意思哦，艾雲，區域的意思是 area。那這個distinct 比較像是行政區的意思哦，行政區的意思。好，那麼各位同學，我再說一次，我們的語法點是什麼被劃分為幾個區域？什麼被劃分成幾個區域？老師，我媽媽說你小聲一點啊，為什麼？我的聲音很大聲嗎？喬馬的媽媽被我嚇到了，因為我說話太大聲了，我的嗓門太大了，我的嗓門。好，你們知道嗓門嗎？就是你的嗓子，你的那個 vocal cord， 你的嗓門太大了，被我嚇到了，對不對？好 ，OK， 好，大家可以理解哦。好，我們城市的量詞哦，可以用個，對，嗓門。嗓門，一個人的嗓門很大，表示他說話太大聲了，說話很大聲。好，我們城市的量詞哦，可以用這個城市，也可以用這座城市，可以用座位的座，那個座，這座城市哦。好 ，OK， 我們往下看。好，劃分，好，一樣哦，分成不同的部分。好，我們來看一下第2題。關於劃分的第2題，應該先我們每個人的劃分好工作。好，各位同學，你們一定覺得很困惑，老師你不是說要用劃分為或劃分成嗎？好，如果你用劃分為或劃分成，後面要告訴我多少個區域或多少個什麼哦，
但是如果是劃分好，一般來講，我們是劃分好每個人的責任，劃分好每個人的工作。這裡的好，這個補語就是 well divided something well。OK，perfectly divide。好，所以這裡是劃分好，又是不同的補語，不同的意思。如果是劃分為，是 divided into； 如果是劃分好，是 divided something well， divided something perfectly 的意思啊。所以不一樣的意思，不一樣的意思哦。好，所以我們會劃分好什麼？我們的工作，劃分好我們的責任哦。好，劃分好我們負責的項目。所以這個劃分好一般會用在工作、項目、責任這些詞彙上面啊。好，我們來做這一題。我們應該先先劃分好每個人的工作。對，很好。我們應該先劃分好每個人的工作。好，每個人的工作是我們的賓語哦。好。劃分好什麼？每個人的工作。好，所以記得又是另外一個表達了，劃分好。好的，聽得懂嗎？所以我們今天學到劃分成，你也可以說劃分為，再來你可以說劃分好，意思有一點點不一樣啊。好，聽得懂，沒問題。那就請你記得這個詞，我覺得是有點難的，劃分。劃分，還有呢？劃定，好，這些詞彙都有一點點難，因為這是 HSK 4比較難的一個詞彙哦。好 ，OK， 那麼我們來看一下廣告時間，請幫老師點讚、訂閱、分享，每個月2美元，請老師喝咖啡，成為我的 YouTube 會員啊，成為我的小土豆，謝謝大家的支持哦。好，那希望大家也很享受跟老師一起學習中文，這個是很重要的。我們學習中文就是要快樂，要開心啊！學習一門語言，如果能夠開開心心的學習，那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喬瑪說：“我想和老師喝咖啡。”來台灣，老師請你喝咖啡啊，絕對沒問題的，我請客啊。好的，那我們講到畫。當然，我們要學一個你們學過一個很基本的單詞，叫做計劃。計劃這個單詞呢，它可以當動詞，也可以當名詞啊。這個單詞相信是大家很早就學會的一個單詞啊。好，我們先看動詞怎麼用。莉莉和約翰計劃下個月夏威夷度蜜月去。好，各位同學，夏威夷，你們知道在太平洋上面，對不對？在太平洋上有很多個美麗的島嶼，它是美國的領土，美國的一個州啊，夏威夷很美麗的一個地方啊，很美麗的島嶼啊，它是很多島嶼啊。好，那去做什麼事情呢？度蜜月。什麼叫度蜜月？通常呢，一對新婚夫妻結婚之後，他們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到，通常是外國吧，一個漂亮的地方去度蜜月，去旅遊，可能享受兩個人的生活，享受兩人世界。那他們會找一個很美麗的地方，很漂亮的景點，去那邊旅遊，可能10幾天吧，或甚至1個月。你們結過婚的同學們有沒有度過蜜月呢？一定有，對不對？度蜜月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哦。好，你們答案都寫出來了。Simon 說我沒有錢去。很多人是結婚很多年之後，他們賺錢了，有錢了，才完成這個度蜜月的願望。有的人是好幾年之後才去度蜜月的哦。莉莉和約翰計劃下個月去夏威夷度蜜月，很好。莉莉和約翰計劃下個月去夏威夷度蜜月。好，你們有度過蜜月嗎？你們去哪裡度蜜月呢？
很多人會去夏威夷，有的人會去法國的巴黎，很多人會去美國，或也有人去日本。我覺得蠻多人去日本度蜜月的，因為这個日本真的很漂亮啊。下月計劃下個月，我覺得下個月比較好。下月、上月、上個月、下個月啊，一般會加個個啊，一般會加個個。所以條碼還是要加個。我覺得用下月是一個很奇怪的表達哦，應該要用上個月 last month， 下個月 next month， 這個月 this month。所以各位同學，你們一定要加個個哦。last month 上個月 ，this month 這個月 ，next month 下個月。但是年就不需要了，年我們用的是 last year 去年 ，this year 今年 ，next year 明年就不用加個，年就不要加個，月是需要加個的哦。計劃跟打算的意思，我覺得哦，計劃是你有一個 plan， 但是打算只是想而已，他們有一點不一樣哦 ，Henny。打算你只是想，你可能只是心裡這樣想，要這樣做哦。但是計劃呢，通常你會有一個 plan， 你會有一個 plan 哦。所以計劃一般來講是有一個詳細的，可能你知道要做什麼事情的日期，要做什麼，要到哪裡，這是計劃。打算可能你只是 you just think about it。所以打算我們英文會翻譯成 intent。那計劃就是 to plan 啊。對，星期的話都可以，上星期、上個星期都可以啊。喬馬，如果我們要說 last week， 你可以說上星期或上個星期都可以。This week， 這個星期、這星期都可以。Next week， 下星期、下個星期都可以啊，都可以的啊。對，更具體的沒有錯，更具體的安排的話，通常是安排一個活動或項目或會議。安排的意思又不一樣了。安排的話，一般我們會用在安排會議、安排行程，像老師去洗牙哦，那這個牙醫師會幫我安排一個時間，幫我安排一個洗牙的時間啊，所以安排一般是用在時間、會議或者是行程上面啊，所以我們會用安排。好的，我們再來看最後一題哦。好，計劃當然也可以當名詞，對不對？好，我們看一下當名詞的例子啊，例句啊。好。很好，學習計劃，他的，做的，好，但執行力有待加強，好，什麼叫執行力？就是你做一件事情，你只是想，你沒有去做，那你的執行力不好。當你想到一件事情，你馬上去做，你的執行力就很強。所以各位同學，我們做事情，如果你是一個積極的人，你想到什麼你就做什麼，或老闆給你什麼項目，你馬上去做，那你這個人是執行力強的人。那如果老闆給你一個項目，你拖了好久好久才做，你有拖延症，那麼你的執行力就有待加強，你的執行力不夠。所以各位同學，執行力我們常常會用的搭配是執行力很強，執行力不夠，執行力有待加強。各位同學，你是一個執行力很強的人嗎？你是個執行力很強的人嗎？如果你是個執行力很強的人，你會馬上執行你的計劃，馬上做一件事情，執行力很強，想到什麼就馬上去執行。執行力強的人是很棒的好，我覺得自己是一個執行力很強的人。我想到什麼計劃，我要
把它完成，我今天就要把它完成。這個是理查老師的個性，就是我想到這件事情，我的計劃已經寫出來了，我就一定要執行它，要完成它。所以我覺得我是一個執行力很強的人。喬瑪也是一個執行力很強的人，因為他想要打賞老師，他就馬上做了。所以喬瑪是個執行力很強的人。哇，他想到這個項目或計劃，他就會趕快的完成它。他想到要打賞理查老師，他就馬上打賞了。馬馬虎虎。好，謝謝喬瑪的打賞。他的學習計劃做得很好，但執行力有待加強。什麼意思？他只會寫計劃，但是呢，他做得很少。就像有時候我們安排了一整天的行程，但是呢，你可能偷懶，或者你每天都在看電視、打遊戲，你沒有去執行它，所以你的執行力很差。你的執行力不夠，你的執行力有待加強。執行力有待加強的人，通常沒有辦法完成所有的項目。好，他的學習計劃做得很好，但是執行力有待加強。好，各位同學，你們在學習中文的時候，其實也應該要有學習計劃，但是只有計劃是不夠的，你一定還要執行它。你的執行力要足夠，你的執行力要夠強，你的中文才會學得好，才會進步。就像你可能每天想要讀20張閃卡，但是你的執行力不好，執行力不夠，你可能只讀了5張，你就想偷懶了。所以有時候執行力是需要自我訓練的。老師覺得自律是非常重要的。自律是需要訓練的，因為好逸惡勞是每個人的天性，好逸惡勞是人的天性，想要偷懶是每個人都會有的，所以是每個人的天性。好逸惡勞是每個人的天性，所以要克服自己是不容易的，是不容易的。好，艾雲問說不夠強，不要用不夠強，有待加強是一個很棒的表達。Like needs improvement， 就像是英文的 needs improvement。有待加強呢是一個很常用、一個固定的表達。它雖然不是成語，但是很常用。有待加強表示還有很多改善的空間，還有很多改善的空間。所以艾雲，你要把這個表達記起來，在中文很常用。對，好逸惡勞，答對了，好逸惡勞。就是大家都喜歡偷懶，喜歡輕鬆的事情，很討厭要勞動的事情。這是人的天性，人的天性。好 ，OK， 那我的中文有待加強，很棒 ，Mandarin 非常地道的表達，所以有待加強 needs improvement 是一個要記起來很棒的一個表達，很地道的表達。好，執行力不是 consistency， 不是consistency 比較會翻譯成持續堅持吧，或持續之類的吧。好，執行力就是你會去做一件事情，那種信念。好，那麼我們時間到了，就下禮拜了，我們下禮拜見吧，大家早一點休息記得要自律，執行力要強好。但是學習中文要開開心心的。好，我們下周見，拜拜。